Hello 呀，大家欢迎收看我在新疆的逛吃合集。这一期会有点长，因为把很多天合在了一起。新疆真的太好吃了，不得不再来一次。落地乌鲁木齐的第二天早上就开始吃了。这个是伊尼特色咸奶茶，它表面会有一些奶皮子，它的奶味真的很浓。OK， 再看一下这个是纳仁，上面会有很多羊肉粒。黄色的呢是黄萝卜，这个真的很好吃。这是这个店里面的皇帝粥，味道也还不错。下午外卖点了一份炒米粉，加了一份馕，真的巨好吃。这个瓜呢，它叫老汉瓜，只有新疆有。这个叫三娘，喜欢吃凉皮的真的可以试一试，它里面是黄面，还有牛筋面和凉皮。它的酱汁就是那种很粘稠的，吃起来是那种酸酸咸咸的，这个真的很开胃。这一大碗直接一口气全部吃完了。哦，对了，这是在一家烧烤店吃的，拜托了烧烤店的老板帮忙切了一下这个老汉瓜。网上都说新疆这个老汉瓜最好吃，赶紧来尝一尝。口感就是面面的，然后非常软烂那种，吃起来真的非常甜，特别好吃。刚刚喝的叫卡瓦斯，有点像啤酒和蜂蜜混合在一起的味道。现在就开始吃一些主食了，就是烧烤，基本上是一样来了一串。我以前只爱吃纯瘦肉，试过一次牛板筋之后直接爱上了。这家烧烤店我觉得最好吃，就是非常的入味。感觉烧烤就得吃这种重口味的。这个烤面筋看着就很好吃，确实如此。它就是很香，但是不是那种齁咸的味道。这个是烤蘑菇，这个我记得是牛肉，但是忘记是啥部位了。真的非常爱吃烧烤店的烤韭菜。这是外卖点的一份辣皮子拌面，辣皮子就是干辣椒。在干果店这边逛了一下。大家夏天来新疆可以买点杏干、无花果干、西梅干这些的，都是很特色的东西。第二天早上来吃一家抓饭，这个锅真的老大一个了。抓饭它就是会有点油腻的，肠胃不好的呢就不适合早上吃。我真的超级爱吃抓饭里面的黄萝卜，它就是那种微微酸微微甜的味道。上次吃抓饭是冬天在和田二街吃的，个人感觉两家店都还挺不错的。这个酸奶也是这个店里面的。我看到酸奶就走不动道，真的巨爱吃酸奶。接下来又是我心心念念的正飞酸奶，去年冬天吃过一次正飞鲜奶之后就念念不忘了。他家对于我来说真的是盲点都不会踩雷的，个个都很好吃。还买了一些没有吃过的，这个是乳酪脆墩墩，这个脆墩墩的外皮它就是那种脆脆的，然后有点偏硬的口感，但它巧克力的味道真的很浓郁。中间的乳酪呢也是那种比较扎实的。这个我真的强烈推荐，巨好吃，是我个人的全场最爱。它吃起来就是那种短短的口感。我一般吃东西是没有啥表情的，就是专心在吃，但是吃到特别好吃的东西我就会情不自禁的笑出来。这个真太推荐了，酸甜度都刚好。这是一瓶生牛奶，它是开心果味的，我喝了一半才发现它是需要煮过之后才能喝。再来看一下正飞鲜奶他们家的这个冷萃酸奶，这个我去年冬天就吃过，真的巨好吃。我最爱吃上面这个开心果味道，它是能吃到开心果的那个坚果的油脂的香味，它底下的冷萃酸奶会更干巴一点。这个我也巨爱吃，它表面有很厚的一层奶皮子，给大家展示一下吧。它底下的酸奶就会略微稀一点，不过它整体也是那种固体的口感。再吃一个蓝莓味的奶疙瘩，这个感觉很适合当个小零食来吃。还买了一些他家的奶皮子带回去，这个是蔓越莓夹心奶皮子。哦对，他家这个奶真的巨好喝，这个后来吃了也好吃。在网上刷到了一个馕咖啡，立刻来打卡，就是一个碗的形状的烤馕，然后把拿铁放在里面，这个它只要10几块钱，个人感觉还是可以尝试一下的。不过这个馕不是特别好吃。再来打卡一下新疆的特色糕点店，这个店是民中糕点店，买了一些他店里的糕点，还有蓝莓蛋糕。买完之后就去和田二街逛一逛，又看到老汉瓜，这个真的非常推荐，来新疆必吃。小白杏也好吃，新疆这边的西瓜真的震惊到我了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。爱吃馕的姐妹真的一定要来新疆，随处可见。这个是肚包肉，很好吃。这个是一把抓，它和烤包子感觉就是一个东西，只不过就是一把抓的形状会不一样。里面是那种很香的有孜然味的羊肉，这个外皮经过烤过之后会有很浓郁的面粉的香气。新疆这边的面食真的是自带香味。
这个是肉馕，我以前最爱吃的是辣皮子馕，吃过肉馕之后直接变成了我的最爱。再看一下这个酸奶刨冰，你们看它这个杯子就非常新疆，酸奶刨冰也是来新疆必喝的。再买一下这个奶皮子蛋糕，中间的夹心有点像乳酪，酸酸甜甜的，奶味特别浓郁。这个是在民中买的蓝莓奶皮子蛋糕，中间吃起来就是酸度高一点的蓝莓味的奶酪，这个我个人非常喜欢。然后尝一下在民中买的糕点，这个看着真太诱人了，表面满满都是坚果，坚果表面是有一层薄薄脆脆的糖衣，吃起来口感挺丰富的。这个应该算蓝莓果酱面包，它吃起来口感是那种软酥皮，这个真的巨好吃，我太爱这个了，下次来新疆也是必买这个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家非常权威的过油肉拌面，这是鸿雁池9号拌面，离市区大概是有10几公里，虽然很远，但是真的非常值得来试一下。我也是去年冬天吃过一次之后就想了半年，后来再也没有吃到过这么好吃的拌面。它面条是那种手擀面，也就是拉条子，每一个面都是裹着黏黏糊糊的酱汁，真的很好吃。这是正飞鲜奶家的奶酪包，又是某一天来吃椒麻鸡，这家店是本地人推荐的，在王家梁附近的一个巷子里面。本来我以为椒麻鸡就是很麻很辣，但发现吃过之后真的是不一样，真的非常非常香。晚上又到和田二街买了这个干酸奶，也是去年冬天吃过的，很推荐。接下来是一些在新疆玩的时候看到的风景，我是跟团玩的，目前也是在跟团当中。新疆的风景真的太治愈了，现在每天玩的都很开心。新疆真的是一个值得反复来的地方，这里的风景真的太顶了。这里呢是伊犁的六星街，我在这里终于喝上了茶芭蕾，也是新疆的一个本土品牌，喜欢喝酸奶的一定要试一试。这一杯是蓝莓桑葚的，个人最爱这个，杏子的也好喝。晚上来尝一下伊犁的特色面肺子，大家如果来到了伊犁的话可以尝试一下。这个黄色的呢是白肺子，黑色的是黑肺子。面肺子就是把羊的肺子里面灌上面，说的可能不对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因为我个人不喜欢吃内脏，所以说刚尝到这个的时候面部有些扭曲。我觉得这个黑肺子比白肺子要好尝试一点，不过吃到后面呢，这个白肺子我也能面无表情的吃下去了，感觉还可以。这个也是伊犁这边的一个奶皮子酸奶，我是在六星街买的，然后这个冰淇淋也是在这儿买的。后来到了特克斯这边来吃手抓肉，东乡手抓肉真的非常推荐尝试一下。这个鸡呢是东乡8块鸡，我一个只爱吃鸡腿的人真的把这个鸡吃了快一半，巨香。目前我的人还在新疆，过2天会去喀什那边打卡一些特色美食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我的下期视频。拜拜，我们下期见吧。